冲高反攻，对，冲上。对。因为，但是我们也预备一些，有时候这帮美国这个待会儿他们送来的时候，他说你们这些中国人怎么样？怎么做？嗯。我们就得他不吃正事，你们有算吗？哦。所以说，我们都搁那碗大米粘着吃。哦。那天他来吃。我那天吃你妈给我做的新鲜的，我不知道哪儿新鲜能吃的呀。他一看这韩国人日本人喜欢。对。